朱芒啊。那么上面呢用青的，它青的里面呢就是绿里面要放一点黄。带到尾部了，要加一点扎实。好，它那就好了啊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画一个天牛啊。天牛呢基本上都是黑的，所以我可以用墨来画，墨要浓一点。细画头可以用胶墨，抠一点表情，把它的轮廓画出来，留一点白可以。它浑身是黑的了，所以呢画出来也是很有劲的。用抠边，